经常如果睡下去，它会塞住那个呼吸的。然后呢，它就主要有个指标高，嗜酸粒细胞好高，11%了，11%就说明它是一个过敏反应期。另外一个做的一个肺功能还是有小气道的一个阻塞，小气道阻塞就是那种长期的喘息啊。已经引起它的一个小气道的一个可能有点轻微化了。你长期的这个过敏呢，导致一个气道就喘息反复发作的，它会导致一个这个气道的一个结构的改变。小气道就是叫细支气管，大气道我们叫主支气管，然后到支气管叫细支气管，就是小气道里面，然后最后就是末端就是肺泡。所以这个呢，你还是有影响的，肺功能还是有影响。你看这个肺功能已经接近80了，低于80是可以诊断这个支气管哮喘的。